34岁嘅裕美系中日混血儿，自从同林作拍拖之后，佢亦都变得高调。日前裕美喺社交平台度上载咗两张童年时候同爸爸嘅合照，想揾翻爸爸。佢表示自12岁开始就已经同爸爸失联。裕美嘅爸爸个名系和田巨久，身高6尺几，系日本慈城人。裕美细个嘅时候好似爸爸，其中一张相系裕美只系3岁5个月嘅时候影，当时佢哋一家三口喺机场酒店食晚饭。裕美同爸爸嘅双眼最似，都系内双眼皮。唔少网民都大赞裕美嘅父母后生嘅时候都系型男索女，好高颜值，并且希望佢快啲揾翻爸爸，一家团聚啊！